至于你们说动画的神作嘛，我觉得动画的神作一直以来对我都是那几部例如说《万花筒之星》啊，然后什么玩偶游戏啊这种，小魔女哆瑞咪啊，近期的新番好像没有真的让我觉得有就是他好棒哦的那种感觉的，还没有。我动画定义的好看的作品，其实年代都蛮久远的。谁？難攻不落天理チョーク但我有想到，就是阿青可能会很喜欢，就是 Cyberpunk 那系列的影集。我甚至知道你们在，我甚至可以猜到你们在里面喜欢谁。干100%是大卫跟梅英，魅音啦，中翻叫什么魅音？ 100%，对吗？玩偶游戏很赞啊！为了出他们，我还去收集了很多玩具，然后也去问认识的朋友可不可以陪我出。我至今那个玩偶游戏之前出的角色，到现在旁边还留着那个拍立得啊。永远喜欢玩偶游戏，真的好看。小魔女哆瑞咪也是我的菜啦，就是它就是神都要跟那个什么一样。魔法啊，至于那个什么，就是我有想过要把守护甜心的蛋全部做出来，但是我觉得这实在是太虐了，我就放弃了。我觉得我已经太常搞我自己了，我现在就是先该专心的把原神做好就好。下一个原神都已经快要没有时间了。哦，Netflix 最近在看纪录片，就是有一个什么食人魔的那个纪录片，我快看完了，可是还没有全看完。妈的，来了！季季就喜欢看这种记录类型的东西，观察人心。